野蠻人迅速逃離酒吧，在街道上快步奔跑。夜已深，天空漆黑一片，霓虹燈招牌卻射出粉紅色和紫藍色的光芒，將馬路照亮。四周盡是摩天大樓，在霓虹燈後方投射出巨大的陰影。野蠻人偶然抬頭一望，大吃一驚，方發現自己已然遭到無數體型龐大的巨獸包圍。他朝左邊望去，一頭魔獸高逾100米，儼如一座山丘般矗立。他的頭頂長有數隻犄角，嘴巴足足有數10米闊，方形的身軀扭動着，完全將馬路佔據。野蠻人驚恐地朝右邊逃去，然而右邊等候着他的，卻是另一頭魔物。那魔物身材瘦長，圓柱狀的長頸上是一個半圓形的頭顱，他伸長脖子，臉上卻只有一隻眼睛，射出詭異的綠色光芒，直直地抽着野蠻人。野蠻人害怕得牙齒互相碰撞，發出咯咯的聲音。他勉強停下腳步，向左後方退去。野蠻人大口大口地喘着氣，用盡全力奔跑。他看見馬路盡頭有一顆巨蛋，當下不及細想，巨蛋忽然睜開兩隻慘白色的眼睛，掃向地面。野蠻人不及回避，已經讓對方發現。巨蛋伸出兩隻手，朝他抓去。他連忙翻一個身，躲過攻擊。慌亂間，他急步退入一條小巷，穿過小巷，是另一條街道。然而，四周仍然給巨大的魔獸佔據。他們有的扭動脖子，有的蜷曲身體，有的張開大嘴，有的瞪大眼睛，對着野蠻人獰笑。他們發出嘻嘻哈哈的笑聲，肩膀抖動着，同時用力頓足，讓大地為之戰慄。野蠻人絕望地環顧四周，那是他從不曾遇到過的敵人。他們體大如山，兇猛而獰惡，他在他們面前顯得如此渺小，完全沒有還擊的餘地。他感到兩腿發軟，蹲坐地上。一頭魔獸朝他走來，他的身體半墩墩，呈三角錐狀，披有四方形的玻璃鱗片，下方是兩條細小的腿。他抓喺野蠻人，在半空左右晃動。野蠻人大驚，慌亂間以骨杖朝對方擊去。對方大驚，砰然一聲，玻璃碎片散落地面。魔獸被野蠻人的反擊嚇了一跳，不自覺地後退兩步，將他迎到地上。野蠻人在地上翻滾幾圈，掙扎着爬起來。這時候，其他更巨大的魔獸見狀，怒吼着，快步奔前，將野蠻人包圍起來。他們發出淒厲的叫聲，怒不可遏，俯視着地面上細小的生命。一頭魔獸伸出銳利的爪子，野蠻人匆忙朝後方退去。另一頭魔獸張大嘴巴，如劍刃般的牙齒已然靠近野蠻人的頭顱。野蠻人將骨杖虛晃一下，慌忙翻身躲過。慌亂間，他穿過對方胯下。魔獸見無法找到這崽子，暴跳如雷，用力頓足，只想一腳將這亂竄的東西踏扁。野蠻人在魔獸群的胯下翻身躲避、逃跑、低頭、扭身、穿跳，魔獸群始終無法將他抓住。野蠻人沒命地逃跑，然而身後的魔獸卻是窮追不捨。他們咆哮着，化身成為怨魂和厲鬼，發出淒慘的啜泣聲和尖銳的嚎叫聲。一頭魔獸變成黑氣，煙霧籠罩四野，將野蠻人包圍起來。野蠻人連滾帶爬，掩着鼻子穿過黑氣。一隻乾癟的怪爪從煙霧中伸出，搭在他的肩膀上。他用力一掙，將怪爪擺脫。他忽然聽到齒輪交錯般的沙啞聲，一頭魔獸化身成無數烏鴉，從他身邊飛過，發出嘔啞嘲詐的聲音。他掩着耳朵，將群鴉驅趕。野蠻人拔足狂奔，拐了好幾個彎，穿過數條巷子，
魔獸群始終如影隨形地追逐着他，不讓他逃離。他來到一個十字路口，前方一頭巨獸正在哼着歌謠跳着探過。他連忙改變方向，走進一個遊樂場。然而，大地忽然抖動起來，變成一片翻滾的波濤。野蠻人一個列車撲倒地上，大地勉強撐直腰，看了看肚臍上的來訪者。他打了個嗝，挪動身體，野蠻人隨即失去平衡，滾向另一邊。一條巨蛇突然出現，將他吞進肚子。野蠻人只覺眼前驟然變黑，視野模糊，根本無暇反抗。蛇身內異常滑溜，他在蛇腹內快速滑行，拐幾個彎，轉瞬間已被吐出來。身後的魔獸群已然追至，野蠻人連回頭張望的閒暇都沒有，慌忙爬起來，逃離遊樂場。